两种角度看咳嗽。学医护的对咳嗽的作用应该有很深的认识。以感冒为例，因病毒感染，上呼吸道会分泌增多，流鼻水黏膜受分泌和鼻水的垃圾起反射作用，便会咳嗽。医学界都是咳嗽为防御性功能，把入侵人体的污染物、病原或细菌清除排出。从人本位、由人的角度出发，这说法全对。可是从物种的演化发展来说，把病毒变成主角，由病毒的角度来看，则完全不是这回事，结果是刚好相反，令人瞠目结舌。病毒也要生存，也要不断繁衍，病毒感染人后会大规模复制、分裂繁殖，也会使呼吸道黏膜的分泌增加，受垃圾而产生咳嗽，继而把病毒大量排出体外，空气中有大量病毒漂浮，交叉传染的几率自然会增加，如此便保证了病毒的不断演化发展免于绝种。咳嗽是人的自卫本能，只是个表象，原来咳嗽是病毒赖以生存的大阴谋。